好，那个我们现在开始今天晚上的这个视频吧。现在的话主要是讲那个看盘了。然后呢，今天是这个北京时间3月7号，那个就是周五。周五的话是末日期权行权的时间点。那视频开始之前呢，跟大家说一下我们那个看盘的一个工具。呃，我们看盘的这个工具的话是富途陌陌，然后呢，那个有几个指标，一个是主要是用这几个吧。然后呢，买卖的原则是以红线买和黄线卖，就是看到屏幕上方红线买、黄线卖，基本上是以这个原则。然后呢，做交易的时候，它大概有4个步骤。那第一个呢是在日线级别出现买信号的时候，像这种日线级别出现买信号的时候，那个可以去考虑。然后呢，当什么时候确认买入成功，需要等它站稳这根紫色的趋势线。以这只股票，这支票出现一个买，然后呢，这是买入提醒。等它站稳这个蓝色的这个趋势线，这根这个紫色的，然后就可以考虑它那个抄底做多。然后等它碰到这个黄色压力线上方有一根黄色的线，就是到时候就可以卖出。因为这支票的话，它那个刚刚从底部起来，然后按照目前的形态的话，应该是会走一波了。因为这3天是持续有量的一个进场，那基本上就是这么个玩法。那我们等会还有1分钟嘛，1分钟开盘的话，就基本上是呃红线买，黄线卖，做这个小级别的这个波段，然后玩期权的话是可以这么玩。等会大家话有想看什么票的话，因为今天主要是一个看盘，就是用这个工具怎么去使用。然后呢，大家有想看的票的话，那个把代码发上来就好了。其他的怎么做这个技术讲解，这个后我之前做过一些视频，大家那个在 YouTube 上面大家可以去看一下。英伟达应该会往上，它出现了一个买的信号，就是应该会低开高走。特斯拉也特斯拉应该也会，但是现在可以技术好的话自己把握一下，那技术不好就是那个的话可以稍微等个3到5分钟。基本上今天的话应该是低开高走。英伟达这个现在可以看到屏幕的吧？那个看不到屏幕吗？那个能不能看到屏幕？能不能看到屏幕？或者说有没有声音？行行，低开高走应该没问题。特斯拉已经从刚才低位拉到红盘了。那反弹的话，英伟达看一下反弹力度吧，能反弹到什么时候？那个大家有其他想看的票的话也可以看，把把那个代码发出来就可以了。如果像这个博通
博通如果周五这根能站稳这根线，就是站稳188，那个下周可以看一下它的反弹。反弹的空间话，先看它190，就是比如说那个周五能站稳190，以后呢，那个下周再往上看个200吧。没有需要看代码的哦，行，那个直接发代码出来就好了。这个的话属于一个下跌趋势，就是现在声音清楚吗？那个清楚的话，给我那个提醒一下。RKLB 这个属于一个下跌趋势，那个不要做啊。现在这个都是散户资金，这个不要去做它。像这个英伟达，我们看这个筹码峰都是主力在买，所以话没问题的。特斯拉也比较厉害，也是主力都在买，没问题。下一次。这只也属于一个下跌趋势，那个不要看。有没有看到下方基本上现在这个蓝色代表的是散户资金，凡是散户进场的，就是股价的推动，是由这个主力资金在推的。那个如果都是散户资金的话，就是相当是没有这个推动力，那就不用去看它。那个大家如果玩期权的话，像这个英伟达的话，应该可以先出来，比如说过个3到5分钟，然后就是再进场。黄线卖，那个如果做期权的话，自己那个留心一下；如果不做期权的话，那个没问题。纳指上去应该上不了这么快。就是像周五做末日期权的话，有没有看到黄线卖？那个基本上是10分钟一个波段。好，它应该是又走强了。当出现这个像刚才一闪一闪黄色的，就说明它那个主力在那个疯狂买进。但是如果做期权的话，这个点位最好先出来，因为它那个到时候磨损会非常的严重。特斯拉已经在走起来了。如果想要抄底的话，其实可以考虑一下，就是正股这个期权的话，大家自己走，我这里不做推荐。Ting 好像不是刚才看过吗？我记得刚才好像看过呀。那个 TEM 是没听到声音吗？还是我漏看了？这支票不要看。有没有看到？基本上都是散户在接。那个你做空的话是可以的。英伟达又被砸下来了。跟 Meta。这支票属于一个下跌趋势，那个还没走完，不要看。它已经就是从这根蓝色的线一直往下走的话，这个趋势还没走完，那个不用管它。英伟达
对，它已经回落的话，如果按照我们那个红线买的这个原则，我们可以等它现在是37，过个1-2分钟，看一下它这个线的一个承接情况。因为周五末日期权它的变化会非常的大。我们看一下，从开盘31到刚才的话，也就六分钟左右，它这个行情就已经完成了一个趋势的反转。MSTR，这只应该也是下跌的吧？低开，我先看一下前面的分时。这票应该是在等方向，就是它现在以这个方向那个话，因为为什么从前面这个抄底上来已经站稳了这个蓝色趋势线，那么这2天的行情相当于是在做一个震荡，低开高走，低开洗盘，然后这里的话今天也是一个洗盘的，就是它现在其实也是在等这个消息。做正股的话没问题，你做期权的话，这票应该不行吧？这个波动就是它的一个日内波动还是比较大的，这个反应要非常的快。是的，所以的话，我们这个买卖提醒的话，只有在这个日线级别会出现。像这个分钟级别的话出现的话就太凌乱了，太凌乱的话就是不太方便大家做一个实盘的一个操作。那因为的话，现在像我们刚才说的话，基本上是这根拉起来的话已经确认，它相当于是反弹的趋势力度还是比较强的。接下来看有没有要看的。这个日线级别的信号，基本上呃2到3天，就是出现这个买的信号。我们看这个特斯拉或者是英伟达出现这个买的信号，就是刚才我说的这个交易，我们是按照我们这个工具法，它是有一个套路的，就是这个4步骤。4步骤呢，在什么时候？对我们这个工具法主要是用于日内交易，不对，应该是这个日线级别的交易。那我刚才是说的话，是因为我主要是一个短线。那我们这个套路的话是有四个步骤。通常呢，如果你把1、2合并的话，就是出现买信号，当股价站稳这个第2步确认买入成功是站稳这根趋势线。就是我这个话，它那个具体怎么使用，我已经做过八个视频吧，到时候大家到我的油管去看一下就可以了。出现出现日线级别出现买的信号，这只是一个提前量，给大家看到，你可以把它加入自选，然后看第2、第3天，一般连续2到3天，然后它只要股价站稳这个紫色的线，或者是这根蓝色的线，就说明你就说明这个买入信号是成功的，那你就可以在这种位置买进。比如说像前面这根出现了买，它站稳了这根，我画一下图。这这个位置，这个位置的话就可以看到它站稳这根紫色线，那后面的话它是一个反弹行情。
那现在的话出现一个买，两个买，它也需要站稳它那个线，站稳那个紫色的。这个代码，你可以使用，但是你那个看不到我具体的一个代码源的，因为它还是比较强的。现在这一波话，有没有看到它主力已经在出来？那大概3到5分钟吧，也就是说，在这根线，当你可以做期权的话，可以卖，然后呢，那个下来大概3到5分钟。现在是第二，那么再砸下来2根线，又可以继续往上看，稍微看一下反弹，因为今天是末日期权行权的时间点，所以话它这个波动会非常的快，基本上是快的话是10分钟一个级别，慢的话大概15分钟。因为开盘的黄金时间点是1个小时，在这1个小时的时间点内的话，按照这个小波段来玩，应该是没问题的。对，它那个手机、电脑端是同步的。英伟达，英伟达只是今天是出现了一个买的信号。那我跟你说一下为什么那个，像刚开盘有没有看到这根，或者是这根线？这个位置的话，这根已经站稳这个蓝色的线，紫色或者是蓝色的线，它已经反弹1、2、3分钟，然后又那个现在又回调了。这个我那个都有教程的。你如果做日线级别的话，英伟达看一下它等会砸盘吧。它如果回到比如说111这个位置的话，应该可以试探性的买，但是说你这个买点并不是，就是说你这个买点并不是100%没问题的，需要最好是什么？就是今天是一个买的一个提前量。那如果你要今天买的话，那么下周它股价站稳114后，那你今天的这笔操作就是成功的，成功的话你就继续持有。那如果它下周一、二，它跌破了你今天比如说111买入的价格，那么这两个买会消失，这时候你需要做一个止损的操作。就是我们这个信号是根据股价，就是这一个行情波段里面，它设定它的买入条件是符合抄底的时候，它会提示你买。但是如果盘中股价一变，就是不符合买了，那这时候那个它盘中这个买点也会消失。消失的话，那你要做一个止损，这就避免了为什么？比如说你那个买入之后是112，那到时候万一盘中它行情变得太快，它跑到110了，这时候不符合我们抄底了，那这时候你要做一个止损。接下来看什么？像这个纳指的话，出现了一个买，说明整个行情相对于整个行情来说，它已经有一个企稳的迹象。再等2分钟，应该就可以考虑离场，就是先行离场，然后等它有一个小回调，小回调的话，到时候再进。这是做日内的一个快速做日内的一个方法吧。特斯拉在走突破，为什么？前面这波黄线卖，它回调回来之后，基本上都是主力资金在这个运作，没有散户资金，就相当于是它想走突破的这个力度意图很明显。
其他想看的票的话，可以看一下。AVGO， 看一下。博通，博通有没有看到？它已经站稳了这个190，说明它的反弹力度还是比较强的。那做日线级别，日线级别只能说，哎，这支票符合买，但是这个买点的话，可能要稍微回调一点买，比较相对来说比较好一点。那就是说，它现在已经在试探这个190的它的一个抛压情况。有没有看到它的股价？按目前来看的话，它的开盘价已经是碰到了这根紫色或者蓝色的这根线了。现在它一直在往上冲190，那如果能收稳这190的话，说明它后面它这个可以看一下它大概反弹到200块钱的一个空间吧，就是下周。英伟达还是相对来说比较强吧。像这种比较强势的票，如果我们做期权，它黄线卖基本上在3到5分钟，你就可以它的一个小回落之后，就可以进行一个2次买卖抄底。英伟达这个2个点还不够看，因为我觉得它113、114、113已经近在咫尺。那应该，如果可以看一下115，不知道有没有这个可能性。低开高走还是可以吧。特斯拉又想要下杀了，因为多空就是周五是多单和空单，它期权要交割嘛，那它那个波动会相对来说比较大。那开盘目前话都是在低开高走，那我们要防止什么？它行权的一个时间点，这时候要关注整点时刻，比如说像现在是北京时间22点50，我们关注23.00和0.00这2个时间点，它的它的交割单啊，它就是会很大。这时候呢，它的波动会非常的剧烈。比如说现在是这个位置，是我们看红盘，有可能它直接1到2分钟就直接往下砸。现在264，有可能直接砸到260，就是几分钟之内。所以基本上关注这个整点时刻前面的大概10分钟，10分钟左右，关注它的一个趋势。只要是富途某某提供的股票，所有的都能看。哇，这只很强嘛！你看一下，现在都是主力资金在买。现在是5，你再等大概3到4分钟，有没有看到？它一直在这根粉色梯子上面，然后呢，现在1、2、3、4、5，现在是5，那等会的话6、7、8、9，有可能会出现黄颜色的蜡烛图，这根蓝色的就是一个变盘的信号。那现在是5，你可以稍微看一下6、7、8、9，应该会有一波拉升。英伟达也是，有没有看到黄颜色的蜡烛图？这就是主力想要突破这个，相当于是拉升嘛。但是呢，一般的话它不会拉得太多。
对，是的，是的，大单买入也其实也可以理解为，那个拉伸完之后，就是到，因为我们这个工具化就是可以看到它通常，比如说，或者你可以总结一下经验，它通常来说出现这种情况，比如说1、2、3、4、5、6、7，通常它是10分钟左右一波小拉伸，然后呢，我们到时候可以看到，就是它出现这个黄色的时候，刚才有一个黄颜色的蜡烛图出现，一般到9的时候，你那个8或者9，在这时候卖掉，然后呢，等大概看一下它3到5分钟吧，大概是这么个情况。这是在强势行情的时候会出现这种情况的。那个这个东西别那个你需要那个看代码吧。我们现在开盘时间那个还是以看代码为主，其他吹牛的话，那个不要在盘中来吹，一个是影响大家赚钱，另外一个影响我判断。分时应该差不多了，英伟达应该差不多了。那个如果期权要走的话，可以走吧，因为等会它要磨盘的话那个磨损是比较严重的。超微电脑超微电脑应该也符合一个反弹吧，但是我觉得这票超微电脑英特尔，如果今天周五的收盘能够一直维持这个形态，那英特尔可以抄底，那个超微电脑也可以。哎，对，我们要看它的一个收盘情况，收盘情况如果能稳住当前这个价位，现在是113我们刚才是预判它大概是今天，比如说冲高话115，有可能是有这个机会的。那我冲高115，我们只要看它收盘价能稳住113以上，那么我们就可以去大胆猜一下，就是说它这个反弹行情会给下周，我们就看115。如果能够下周一的股价站稳115，那这样的话就相当是我们确认它反弹的概率胜率已经可以达到那个70%左右。哎，不对，可以，应该应该是这只吧？这只有没有看到前面出现了两个买？那这根线已经站稳了这根蓝色的线。那这2天，呃，昨天应该是有消息在刺激这个事情，它出现了一个卖，那今天再次拉升。今天如果能收稳220，应该还有一个消息刺激，要不然的话，它那个就是这个形态不会这么强。当它比如说可能拉到224、25，那这个卖点可能就会消失了。针对于这种情况的话，因为它刚刚开始反弹，然后出现这个卖，只是说它这个卖今天属于一个洗盘的一个动作。那具体的话，它能不能拉升回去，我们要今天看周五，下周先看周五的收盘。按目前的形态来看是没问题的。它那个开始砸盘了，砸盘了。就是刚才比如说开盘先把这个空单给它拉爆吧，或者拉废。那现在的话，就
那个不是抄底了一批多单嘛，那就要把这个多头再把它干翻。这个话就是主力运作这个，就是玩这个末日期权的一个套路。还有大概几分钟时间，那个还有什么想看？它也要下来，也要下来。哎，刚才我们看的这只大概是啊，应该刚才是在这种位置看的。如果目前的话，按目前这个形态的话，好像不对呀、我们刚才有看过这只吗？如果它一直是按这种形态的话，这支票就是最好不要买，因为它在这里磨来磨去的话，会让人非常的难受。就是这种票最好不要买。如果你是做日内级别的话，可以的。就是我今天比如说我开盘看它比较强势，在这种位置的话，给它玩一波嘛。开盘基本上在这种位置吧，因为太下面的话应该不太敢买，两三个点就吃今天的涨幅。台积电，台积电刚才没看吗？那不好意思，台积电，台积电相对于其他个股的这个表现来说，属于比较弱的票。它这一天也出现了一个卖，刚才为什么这只跟刚才那个有什么区别？我说一下。不对，我刚才那个呢？这只呢是因为它刚才这周三这天已经站上了这根趋势线，那这一天呢是相当于是可能受消息刺激，它做了一个低开高走的一个震荡洗盘嘛，因为它是有一个动作的。那现在它的股价站在这根紫色的这个线上，说明它的反弹力度是可以的，有主力资金想做。那么我们刚才这一只呢，台积电，台积电的形态，我们看它一天，第二天的话，它是直接开在这个紫色线下方，然后呢，相当于是啊、从低处反弹，然后继续往下砸，这个力度的话就非常非常的弱了。那今天的它的这个股价还相当于是只是在连昨天它这个杀跌的这个开盘开盘价，就是还没达到，就是说它的力度会非常弱。这种票的话最好不要去考虑。玩这个话，还不如玩这个英伟达或者是特斯拉。特斯拉话，嗯，相当，按照刚才的话，我们有没有看到这个买点已经消失，就说明以当前这个状态，特斯拉并不符合抄底。那如果像我们刚开始这个开盘的状态，开盘大概是在这种情况，262，262如果买进的话，大概在这种刚才这个位置，265左右卖出，那你可以赚这一波。像现在有没有看到，全部都是散户进场这，所以话，它买点消失，说明它就不符合买。那这样的话，我们就不，如果拿的是抄底的单子，就先卖出，因为我们不知现在是这个北京时间23点了嘛，那后面的话大家都要睡觉了，那个谁还有这个时间去看？所以当它出现这个买点消失的时候，就那个卖出，不要看了。
那现在像英伟达，只要它稳住112，那我们那个就是先看它的收盘价，再来决定我们下周一的操作。也就是说，这样的话，我们的那个胜算会相对来说高一点。那如果像现在，它下半场还有一个行权呢，到时候谁知道它那个华尔街会干什么事情出来？哦，我没去关注他说的话，我只是现在在看市场，我会通过市场，就是市场的反馈来决定那个到底是抄底还是继续等待。至于他讲的话，就是我不去理解，我只会去根据，就是说他讲话对市场，就是市场是怎么去反映他讲话的，我是这么去理解的，而我不是去看他说了什么东西。当然，我那个看到市场的反应以后，那么我会可能再会去关注他讲话啊，那个不用这么搞。那如果那个话，你现在可以先清仓嘛，因为1到2个点的涨幅，这个话其实不是那么重要。我们呢有一个确定性的，就是我们要做一个相对来说胜率比较高的一个点位。那这个话，我们可以牺牲1到2个点，或者那个2到3个点这个涨幅。PP 那个视频还有1分钟，这个会议要结束了。那个想看的话，我快速看一下。苹果的话还可以，为什么？它这几天基本上都在做一个企稳的一个动作，但是呢，它的力度的话，感觉不会特别大，因为你看前面基本上1到2个点它这么涨。我们没必要搞闹钟，这么3更半夜跑起来干这种事情。啊，这支票的话最好也不要看。为什么？虽然说出现这么多买点，但是它的形态非常不好，它属于要破位的一个形态。那基本上就这么多吧。那个时间也快到了。英伟达看它收盘价，特斯拉话不要动。那个应该不符合抄底，现在出现买，但是呢，以当前的形态不符合抄底。好，那感谢大家的一个观看。那个有需要安装指标的话，可以找我。那个如果没开户的话，可以到时候用我的邀请链接开户。好，谢谢，再见。